今朝的 ET 个股推介就是招商银行3968。揀选原因就是内地稳经济措施陆续出台，预料推动出年内地经济逐步回升，利好内银股的估值收复。在目前炒复苏的形势考量，预料业务属性有相关特质的内银股可以率先跑出，股份可以关注招商银行。招行是内地具规模的股份制银行，业务主营零售金融业务，占比达到55%的，包括是财富管理、提供房贷、车贷、信用卡等业务。今年头三季招行的纯利就是1069亿人民币，按年增长14.2%，盈利增幅较同业优胜。随着内地出年经济就是逐步改善，人民消费投资能力回升，有助提升招行的零售金融业务，例如是财富管理、房贷、信用卡需求等。汇丰指出，内地零售银行和财富管理业务的风险回报改善，预料货币宽松政策将会刺激投资需求，以及是防疫措施放宽有望刺激消费，而且房地产贷款放松措施可望提高房地产相关借贷人获得信贷和再融资能力。策略上，招行的股价星期二就是收报40.9，投资者可以在39.5吸纳，先看44.45，突破再看49元，跌穿36元就适宜减持。